去年街舞每人定制一双鞋，鞋上都印的有每个人意义不同的数字，自己会在鞋上画一些自己认为凶凶狠狠，其实别人看来可可爱爱的小东西。保镖的衣服都要写上自己的名字，区分到自己这一边，颜色还是绿的。自己给自己常年背的小包，挂上自己名字的挂件，自己的话筒弄了自己喜欢的一切东西，绿色小豹子，还有罗西的46号。他系的蝴蝶结是我目前见过最对称圆润的蝴蝶结，每次出门都自己精心搭配衣服，鞋子上别小花或者裤子上搭链条，帽子一大堆，鞋子一大柜，在自己的摩托车上贴了滑板小人的贴纸，可可爱爱，会时不时按自己审美变化更换项链，以前有韩哥送的小羽毛，自己属相的小牛头，还有小巧漂亮的小骨头，耳机每次也漂漂亮亮的收纳，一个带线耳机也用了很多年，给朋友送礼物都很有巧思，也大方，天天向上送盲盒的时候每次都把好东西掏出来给人家看，想法重要，就每天看着他过生活都觉得很开心。